我想我这罹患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有非常大长的一段时间，我所经历的各式不一样的我的这种探险，我想是应该可以说史无前例的。我的呼吸中止，我去测量这些，没有做任何处理之前是到43次，就1个小时有呼吸中止43次，那算是重度的呼吸中止症。那我 OK， 那后来因为是戴了之后它会过敏，我抓回一阵子没有办法，所以我最后是动手术。那我手术我经过2个医生各动过两次，所以我动过4次的手术。第一个医生动完手术之后，他后来发现说舌根，因为我这个手术好像我是全套手术，我想可能各位可能还没有经历过。从结构上来看的话，造成呼吸中止有鼻子的问题啊，那个鼻中隔弯曲，或者说你这边这个发炎肿胀的，所以反正呼吸气就不通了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口腔里面的软组织松弛啊，还有那个悬雍垂，那个什么小舌头那个也是松弛。那另外一个大问题就是说，舌肥大，然后当你睡觉的时候，因为肌肉松弛，对舌往后面一倒，就把那个通气的这个气管塞住了。那我第一个医生动完2次手术之后，当然测量之后说有改善啊，但是那个呼吸中止还是30几次。我第2次手术的话是，这个完全不需要住院，当天出院，然后当天就可以吃流质的东西了，也痛苦非常好。那个手术本身我非常的满意。那做完手术之后呢，其实也效果还算蛮不错的。但是没有完全解决我的问题，还是少了这么一点点。那怎么讲呢？就是说我当然我觉得我睡眠有帮助，但是我睡觉的时候呢，我知道那个我曾经就在就是说早上睡醒在朦胧之中的时候，我感觉到呼吸比较轻嘛，那我又感觉到说，当我一吸气的时候就塞住了，轻呼跟我用力吸的时候，可以空 ，OK， 那吐气不是问题。那我那时候知道说这个我感觉到那个就是我的舌根啊，它那个挡到我呼吸的地方。那所以我在想说，那我是不是但是这个问题一直困扰我。那我第2个医生也说，他说他能做也这样说，舌根已经弄得很薄了 ，OK， 但是肌肉松弛他没有办法。最后他说好了，你去试试看那个牙套。结果刚好那个时候我看那个机会，我看到了那个李医生他们那个牙套，从图片上的说明结构上，我觉得非常的 make sense。因为他刚好戴了牙套的时候，后面有一个挡舌板，所以当你舌头一下去，它会把它拖住。我说就是这个。那纯粹从结构上来讲说，我觉得是非常 make sense。所以我很快就跟李医师约了，我也亲自到土里去了一趟，做牙套，试用之后，我第1天晚上睡觉睡得我滚瓜烂熟。那长期报告是这样，就是说我刚刚跟各位说，我觉得我原来的呼吸中止的 AHI 是43次，我就算带了呼吸治疗器，最好的时候也12次。那带了这个止鼾牙套之后，我再去量1次，7次。那其实一般人来讲多少会有一些，7次算是相当不错的。所以我是觉得哇，这个简单的东西啊，有这么大的效果，我真的觉得非常的高兴。当然，我本身刚刚谈到说，我这种身材的人，可能这个身体是免疫系统比较有问题啊，就鼻子比较不太通啊，喉咙比较不顺啊等等的。我想，那从今天以后，我想我会更思考说，利用牙套的那个筋膜的原理啊，而不去从结构的原理来去试试看。去怎么样改善我身体其他部分的地方？因为其实我跟李医生一直在讨论，我们的讨论都是说，因为我还有6.9，我很贪心，我想再把它弄到0。我想我的经验应该是举世无双。